请任各位前贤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晚全导读，然后请大家先把麦克风关起来。永嘉禅师道正歌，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浮云空去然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萨挪灭却阿比耶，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闻密，彼来沉静未称魔，今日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实解根源佛所应，斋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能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无言得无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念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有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，穷狮子口称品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吝，三身四智体中圆，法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跨境境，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是饮甘露，骁龙遁入不思议，观二眼是功德，此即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一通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斯却为天龙即听声心悦，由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亦禅，坐亦禅，
雨墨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长坦坦。假老如要也显显，我是得见难登佛，多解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参阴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直潇洒。绝极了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有如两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粒粒他终不解。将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狐兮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此，如来宝藏心中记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孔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逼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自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生成认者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间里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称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击八股，不此云溪洒甘露。龙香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心皆醒悟。雪山肥泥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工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禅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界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见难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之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法师门开无庸舍，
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婆罗利，或是或非不人不是，逆行顺天，天莫测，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闯立中止，明明佛此朝夕事，第一迦摄首传等28代西天际，把东流入此土，菩萨或摩为初主，6代法传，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，一行如来体自同，心是跟法是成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忘，性即真，撮末法24，众生福果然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身，魔强法若多恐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，养在身，不须愿数更有忍，欲得不遭无闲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，禅林无杂树，玉米生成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众岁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干诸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，原教顿悟人情，有一不觉直须真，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，非不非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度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焉罪。勿早年来积学问，一真陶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深沙土自困，却被如来苦何者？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真正觉虚行，多年狂作风尘客，种性邪错之解，不知如来圆顿智，趁今悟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孩，空拳指上生死劫，直指违越狂施功，尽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俗债，机逢远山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菜，再欲行禅思建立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无生生，早时成佛与经赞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生解懵懂，明彼达，只知犯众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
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荧光针坠解，维摩大士顿除矣。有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世供养，感持扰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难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构正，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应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明中不思，日可能，月可乐，众魔不能怀真说。象驾真龙漫金土，谁见螳螂人俱彻？大象不有玉兔精，大物不拘于小节，莫将管见放苍未了于今为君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寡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洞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圆古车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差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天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照起这日月，头顶生罗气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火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鸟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宗，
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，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灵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诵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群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冯婉璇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愿将德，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回无向于形大德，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圣采慈纳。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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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各位后学，今天学习导读到这里，各位前贤大家晚安。谢谢婉萱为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哦，姜老师晚安了，哦，前贤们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林爸爸晚安了，洪前贤晚安了，洪坛主晚安，曾组长晚安，姜老师很优秀的姜老师啊，晚安。赵老师晚安，大家拜拜。晚安哦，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、精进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